题啊，黑名单筛选。那首先我第一个就是说，我们上一次有提到，就是说这个范围里面黑名单砍错向下，总共的话会有22,222个哦，这个 email 信箱。那我要在这个查询名单里面帮我查查看，砍错向下好了，里面的话假设1000个哈。1000个人，我想知道这1000个 email 信箱呢，到底哈、哦，它是不是在黑名单里面有出现过 ？OK， 那如果说你要比对的话呢，以前可能就是最笨的方法，就土法炼钢，什么 Ctrl C， 复制这一个，然后到这边什么 Ctrl F 就寻找 ，Ctrl V 就贴上，那这个就寻找嘛，寻找有没有存在？哎，找到了，那找到之后的话，当然你这边回报就是这边就是4。啊，这边或者否是否，然后一个一个找。但问题这样的方法太花时间了，有没有办法呢？一次全部就可以找出来。哦，那这个地方当然不是仅限于 email 信箱，比如说像我在那个什么了，有请各位自己在我部落格去签到啊。其实签到我会统计啦，其实统计方法也是要查说，哎，你们这个到底签到的次数是多少？那所以如果说我今天要快速的把两个清单哦，这个是我要找的。这个黑名单，那找这个有没有存在的话，其实最简单的方法，你可以用之前我们讲过的一个函数哦，那个函数相当好用，就是插入函数，我们可以用什么呢？前面讲过有一个叫统计类里面的叫 conif， 所以你往下找有一个叫 conif， 这个函数的话也是我们大乐透之前有用到过的，哎，这个函数非常重要。那 conif 的话呢，主要就是说哦，它要需要两个参数。一个参数是 range， 顾名思义就是你要找的范围在哪里，其实就找黑名单里面的资料。好，所以 range 指的就是这个黑名单。那第二个是这个 criteria 是什么呢？就是你的条件，条件是说你要在这个范围里面找什么啊，其实就找这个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基本上呢，你就跟他讲说这个范围里面我要找这个有没有存在。那如果有存在的话，他会给你什么呢？ count if， count if 就是帮你算算看里面有几个这个东西哦，所以他如果回来是一的话，表示呢这个黑名单里面有它的存在，如果是0的话呢，表示是没有存在。 OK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该怎么做？做的是第一个conif按确定，第二个的话呢，给他 range， 就是黑名单这边点一下，然后跟他讲说整个范围，整个范围的选取特别重要，游标放这边，有没有啊？特别注意哦，它会显示什么黑名单惊叹号，表示说呢它是跨工作表的，这个工作表里面的 A2 再往下，可是特别重要，你要再往下整个选取的话，记得你不要这样选，因为这样选会怎么样，它20000多，你要跑多久？哇，跑太久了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千万不要用这个方法去选取。那用什么方法选取比较快哦？特别注意哦，我再选一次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说你要选的话，一游标放这边，再来怎么快速把它选到底下，还记得吧？我们有个快速键嘛 ，Ctrl Shift 向下，有没有发现 ？Ctrl Shift 向下意思是说哦，帮我把整个往下选起来，这样就 OK 了。哎，意思是说这个范围我已经选到了。OK， 特别注意哦，这个方法很重要啊，你千万不要。以后再用 Excel 的时候啊，这边一直拉拉拉拉，因为尤其以后范围很大的话，你一定会过头，要不然就是说你要拉很久。OK， 那如果你用 Ctrl Shift 向下，它整个就选起来了。那再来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哦，因为待会哈这个 criteria 我们先点啊，条件就它，所以再点一下，查什么查它，啊，在这个范围查它，那当然你会发现它回来就一的话表示说有找到。哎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它因为是一个范围，所以是等于什么？等于大括弧，有没有？大括弧就阵列哦，一个范围。OK， 那中间会加那个什么呢？分号，都把它隔开，一个一个分号隔开，分号隔开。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当然我们按确定呢，它就会帮我当我回传一到这边来了。可是哦，将来我还需要什么？把它向下填满。哎，向下填满的话，意思是什么？帮我再找其他的 email， 其他 email 有没有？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个范围一定要怎么把它锁起来，否则的话你等一下向下填满哦，这个范围呢会跟着增加，什么 A2 变 A3， 然后 A 这个20000多会变23000变4嘛，意思是，所以怎么办呢？你记得哦，在按确定之前呢，
请你把这个二把它怎么样锁起来，这个列号有没有在列号前面呢？记得加一个钱的符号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待会呢按向下填满的时候，它就不会跑掉了。OK， 那再来做什么？向下填满，点两下。OK， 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基本上哦就可以把什么？哎，所有的这个啊、有没有在黑名单里面的资料找到了？但问题来了，哎，它是一，那所以其实我需要最后把是黑名单的列在哪里？列在查询结果，就把它抠过来。问题来了，我要怎么抠？总不可能说一哦，这几个复制贴过来，哦，然后呢再来往下找是一的，然后贴过去，哎，这样好像没有很符合那个